要听依依看看呢，因为我觉得就是啊，我不知道，反正一有可能一狼面大家都醒来宅宅，四的狼面是现在才有可能开始衍生的。最大的 bug 是什么？因为我觉得前面大家很用力的猜一这个点，但是七号玩家他对一的定义是。哦，我看你无所不在，我是想要看你哎，我不知道你是什么，你对豆豆，你不知道他是什么？七号玩家，你们两个不是最爱互踩的吗？这一局突然不知道一号玩家是什么身份，把他踩成这样子，你不知道，你只想要看他无所不在的。我觉得七号玩家无所事事，无所事事，反正我觉得这一局，如果你们真的要讲城府最深，我觉得没有人比七号更深，好不好？然后那个我是人，我就自然状态，我会这样子聊吗？你就是会这样子。我觉得七号都聊得好模糊，然后一直说自己没有在演，可是我觉得他还是蛮演的。我狼坑会比较偏一七八，哎，八号是我是定狼的话，七号就是有一个他们的默契。然后刚刚他警徽没有给他，我觉得说那有可能七号做了他的狼童，还是蛮高几率的。请发表遗言。我觉得四号超怪的，你怎么归都不该归到我，你怎么归都不该归到我。我跟你是一样的身份，我们都是狼八的精髓，为什么你就没有嫌疑？为什么你不归自己啊？